双性兄弟啦啦队 Patient Sisters 七月十三号换上了全新的制服，在洲际主场发表2019年的全新单曲《Look at Me》，展现出和以往不同的热情活力。2019全新单曲《Look at Me》，很开心可以再跟苏童的老师合作。去年合作很开心，然后球迷的回响也很好，大家都很喜欢。然后这次老师帮我们打造了量身定做的专为球场设计的单曲，大家如果仔细听的话，里面会有打击声跟响笛声，非常呼应我们球场的氛围哦。这次的有别以往的单曲，因为以往像没有这种呼口号的部分，所以我觉得这次单曲很特别，就是我们的副歌都是完全呼口号，所以可以请球迷朋友们一起跟我们大喊唱出来哟。我觉得这一次加进来之后，会更加融合我们是这个棒球队以及我们中信兄弟啦啦队的元素，除了有歌曲有舞蹈之外，连音乐都能够融合棒球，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事情，而且非常符合我们的形象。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一次的衣服啊，我们是主打一个学院风，无论是大朋友小朋友都会非常喜爱哦。然后可以看到我们其实有两个款式，有像是上面有马甲，然后或者是像我这个全白，但不论是哪一款，我们都有一个非常可爱的小蝴蝶结。然后刚好我们登场的主题日是宅宅主题日，所以希望所有球迷一起进场，跟我们一起加油哦。Yeah! 而这次的曲风除了结合棒球的元素之外，女孩们也透过唱歌、饶舌和舞蹈展现了各自的专属魅力。一阵风吹过，汗水正在滑落，竖起了耳朵，我举起了双手，谢谢。我记得我们去年的单曲好像是有加入 rap 的元素，那其实我在录那个 rap 那段的时候，老师就一直说我就是饶舌歌手，是被啦啦队耽误的饶舌歌手。只是如果大家想要就是确认一下，可以去听一下我们去年的单曲，是 Kiss Me， 对不对？ Kiss Me， 对。那果果也能唱吗？来，现在尴尬试一下吗？我尴尬，尴尬。辣台妹 Patient Sister， 记得来进场支持我们哦！尴尬收场，尴尬收场。Patient Sisters 挑战了和去年不一样的曲风，而女孩们在练习时遇到了哪些困难，又发生了什么有趣的事呢？其实这次的歌有一点点挑战性，因为呢，在每个尾音的部分，老师很细节的在处理我们尾音的部分，所以大家其实唱起来有一点点困难，但是又非常有挑战性，又很好听，所以我们大家都很喜欢这次的单曲。这次的单曲我觉得比较困难，就是跟去年一样，因为我的声音可能就属于比较没有这么细，磁性，对，所以就是老师一直就是告诉我说我要谈恋爱的声音，所以我的声音就会变成一阵风吹过，就会变成这样，但是我讲话的声音就不是这样。然后我就是整首歌就是走进去要谈恋爱，然后出来就失恋那种感觉。其实我们这一支单曲呢，我们要用很用力的丹田去唱，然后姐妹们其实在进去的时候不是做深蹲啊，就是江湖蹲跳啊，或是浮力挺身啊，然后听说我们有位团员 Landy 还这样子做了差不多100次吧，有100次这么多吗？哦，运气。然后所以就是对这一首歌要用到很大的丹田力气，所以我们就用了很多力气进录音室。没有办法不调试，就是很喘，就是很喘。对，每次跳完都要休息个大概5分钟，不能讲话。我们跳完之后应该会讲。对。Patient Sisters 的新单曲《Look at Me》首次在音乐平台上线，除了可以下载收听之外，各位喜爱黄珊君和 Patient Sisters 的球迷朋友们，也赶快进场和女孩们一起卖力应援吧！